Christmas is coming, the snowflakes will be falling. It's the most wonderful time of year. Let's go. So hang up your stockings. Put the tinsel on the tree, because Christmas is coming,美国 local 的 coffee roastery。 快乐的法文怎么说？我忘记了。好了，你跟大家说拜拜。我不答应。Hello everybody， 我的镜子非常的脏。今天是11月25号，圣诞节。那大家 ，as you can see， 我现在是在我自己家里面。那这段时间呢，因为之前发生一点事情，这几天我就是在忙着重新整理我家，然后 unpack， 然后工作啊什么的，反正就是有点混乱了。结论就是我这次的圣诞节没有什么活动，也没有人约，然后也没有什么计划。我觉得你们有点歪歪的。至少有一点值得嘉奖，就是我今天睡得很饱。哇，我后面有带垃圾 ，so sorry。那我今天有一个很大的目标，就是我要去看手机。那我现在的这台是 iPhone 11，然后好像是2年前吧，我也忘了。这台其实现在还是可以用的，但最近它在跑很多 app 的时候都很卡，不然就是会闪退。然后它的电量是真的，大家记得我之前摔过一次荧幕，对不对？然后我换完之后，他说顺便帮我检查了，我的电池大概只有大概70%的capacity 吧。我身边有些朋友换了13之后就跟我说真的还蛮值得的。好咯，就是如果等下去店里看一看没问题的话，然后就也当成是给我自己的圣诞礼物，非常昂贵的一个圣诞礼物。但我的生活大概有 80% 是建立在手机上面的，所以就想说 yeah， give myself a treat， 辛苦了。稍微给大家看一下今天我的
毛衣跟这个裙子都是那个 Little Dreamer 的，袜子是 Madewell， 然后打算配这个 The Corner 的靴子。包包是大家询问度很高的这个 Pauline Paris 的。Shall we? Let's go.那个 Spider-Man 在我隔离的时候上线的嘛，我就滑 IG 看到大家都在看，我就是很羡慕。所以没错，今天来看 Spider-Man。 从美国回来的飞机上还有在隔离的时候，我有认真的把之前的 Spider-Man 就全部再看过一次，所以我是有预习的。那今天晚上其实有开门的地方不多，然后我刚刚就去买了一杯Coffee Nut Crunch Latte， 还有一个非常鸡 Christmas 给杨本，然后跟大家报告一个悲伤的事情，就是我刚发现我的手机现在剩下26%，我还有2小时才进去看电影，2.5小时才会演完，我的手机究竟能不能够撑到4.5小时之后让我顺利的回到家呢？我有点担心我的电量不足以支撑这4.5小时。Wish me luck。对了，我今天跟大家说 Merry Christmas 吗？应该还没吧。Merry Christmas。那我有冇？我好想嘅，你有冇咧？有冇出嚟啊？点解冇字幕嘅？我未加，乜柒？好有 feel 真系。就是大家看到的 iPhone， 我买的是iPhone 13 Pro， 然后颜色是蓝色的，我现在很小心翼翼，我很怕摔到它。然后第二个呢，是我在 Acne Studio 买了一顶帽子，因为我很喜欢他们这个 logo， 然后我就观望了很久。其实我在美国 Black Friday 的时候也有去店里面看，但是考虑了很久就还是没有买。然后昨天经过的时候，我就想说进去看看，然后我发现在这边买还比在美国买还要便宜一点点，不知道为什么。How to sync iPhone data to a new iPhone？
dream. He doesn't seem to stray far from today. There is nothing to see as we live today in so many ways. Now there are men who take a different route, put on a tie and suit each day, but he don't care about their ways. He simply wants to blaze the day away. He's smoking in his pipe. He doesn't call his man or make a plan. He says he's working on his craft. He doesn't know how long this jig can last. Hi.